若不是这个小卒走漏了风声，大汉朝在多年前就将匈奴一举歼灭了。楚汉相争时，由于无暇北顾冒顿单于利用兵强马壮的优势，直接威胁到汉王朝在中国北部的统治。之后的公元前200年，汉高祖刘邦亲率大军32万征伐叛将韩王信，结果被匈奴大军围困于白登山。汉武帝时期对匈奴政策的一大转折点，就是历史上著名的马邑之围这一事件。虽然在此之前汉朝对匈奴采取的都是怀柔政策，直到后来汉朝的实力逐渐扩大，最终已经完全拥有了和匈奴匹敌的实力，但是大汉朝对匈奴仍然不敢轻举妄动。此时朝中有臣子提议，不需要再与匈奴和亲，可以发兵征讨匈奴，以获得北方的平和。再后来，有位叫王辉的臣子更是建议，可以采取诱敌政策，一举歼灭匈奴。但是在汉文帝、汉景帝时期，时局不算很稳定，大臣们都是主张通过和亲的政策，获得与匈奴之间的友好关系。和亲算是下策，但是是非常实用的政策。虽然当时出现了一片大好的文景之治，但是汉朝的整体实力也并不是很雄厚，所以和亲政策是很有必要的。汉朝与匈奴的和亲政策其实本质上就是双方达成的一个不成文的契约，在这种契约下，汉朝与匈奴之间一直保持友好的关系，没有出现过大的战争，普通老百姓自然也就怡然自得的生活着，社会上呈现一片和睦之景。一旦双方爆发了战争，那么结局可想而知，战乱会使百姓流离失所，民不聊生，而且双方之间的关系很难再次重修于好。最终，王辉不再和亲的建议被汉武帝采纳，于是驻守雁门马邑的军队奉命偷偷潜入匈奴，假意向匈奴首领单于表示忠心，说愿意帮助匈奴进攻中原，取代汉朝。于是，在马邑杀死了他的地方长官，并准备把匈奴大军迎接进城。单于欣喜，于是一下便应领了王辉，并亲自前往马邑这个地方，并带去了11万人的军队，可谓是浩浩荡荡的大部队，准备挺进中原。但是这些只是汉朝布下的圈套，殊不知汉朝偷偷在马邑附近埋伏了20几万的大军，分别由朝中武将统领，而王辉负责的是在激战中从后面包抄敌军，最终让匈奴无处可逃。最终，匈奴一进城便得知在马邑附近有几十万大军埋伏，且想一举歼灭自己，于是他们仓皇失措，立即准备逃跑。但是负责切后排的王辉并没有行动，对逃跑的匈奴不仅没有追击，反而置之不理。这实在是让人不解，到底是王辉畏惧敌军的人数众多，还是其他理由，现今都不得而知。并且王辉怕贸然出击，也是以卵击石这一说法或许并不可靠。大军来到距马100余里的地方，发现沿途有牲畜却无人放牧，引起了君臣单于的怀疑。匈奴在此时攻下一边防小亭，俘获了汉雁门小卒，在威胁下，小卒将汉军的计谋全部说出。匈奴单于得知在马邑埋伏了汉朝几十万人的军队之后，连忙逃跑，这说明他们心中是十分害怕的，其战斗意识并不高涨，是消极做法。面对如此士气低潮的匈奴，王辉竟然也置之不理。想当时李广只有4000人的部队，在面对匈奴的万人军队，也没有退缩的意思，坚持奋战，并击杀敌方数位将领，最后也成功抵御住了敌军。等到了张骞的支援部队，李广与王辉同样是面对匈奴，却是两种截然不同的态度。于是汉武帝选择处死了王辉。期间，王辉虽买通田汾，通过汉武帝的母亲王太后求情，但仍无法平息汉武帝的愤怒。可以说，王辉只是选择了退让避战的政策，汉武帝最后坚持处死了王辉，这也是有原因的。从侧面来说，马邑之战其实早在匈奴逃跑时就已经失败了，所以王辉在采取行动也是没有什么意义的事情，只是损兵折将罢了。但是王辉作为军队的将领，当机立断，选择保守的方法，全身而退，也未尝不可。甚至这位将领的临时应变能力也值得表扬。
但是为何汉武帝还要这样做呢？我们从鼓舞士气方面来说的话，将3万人的军队放到庞大的匈奴军队面前，肯定是寡不敌众的，其结果只会是全军覆没。这对以失败告终的马邑之战来说，无疑是更加悲壮的。但是可以作为解释的是，汉武帝只是需要一个替罪羊来给天下人一个交代罢了。因为作为生活在基层的百姓是不懂得时事政策的，他们看到的只有对与错、进攻与退缩，于是只有杀了王辉汉武帝才可以树立权威。可怜的或许是王辉无辜的，因为这场马邑之战不仅无功折返，还平白无故背了个大锅，白白的丢了卿卿性命。所有汉武帝最后一定要处死王辉，这个答案就很显而易见了。王辉或许只是政治的一个普普通通的牺牲品罢了，是不足一提的。而作为君王的汉武帝，其权威才是最重要、神圣不可侵犯。在封建等级严苛的古代，只有皇帝的权力才是至高无上的，而对于王辉或许只有惋惜之情了，毕竟他最终只是被这种权力所荼毒的牺牲品罢了。马邑之围虽未成功，但却使汉朝结束了自西汉初年以来奉行的屈辱的和亲政策，同时也拉开了汉匈大规模战争的序幕。自此，汉武帝开始对匈作战，派卫青、霍去并征伐。参考资料：《史记·匈奴列传》，《汉书》卷6，《资治通鉴》卷第34。